暗无天日的天外天境地，抬起头永远看不见天空，空气中无时不刻不存在着危险的气息。迷雾森林瘴气出现，四宗强者如临大敌，禁忌之地的危险绝大部分是来自于这片迷雾森林的环境，重点是毒。鬼神莫测的瘴气，幻影重重的鸟类，林中穿梭的毒蛇，绝大多数的毒见血封喉，就算是气息境也很难抵挡得住。毒瘴又来了，快把药丸吃下！老李，这种环境下，你居然短时间内就研制出了抵抗瘴气的药来。解毒丸可以抵挡7成作用的瘴气入侵，但是我们也不能掉以轻心。我感觉越往里面走会越危险。战东山一定比我们知道更多关于这片森林的事情，只不过想要这个老狐狸开口可不容易。嘴馋了，嘴馋了，想喝酒啊！别人想着活命，你倒好，想着喝酒。没有酒喝，那不就是要了我的命？相比九玄门这边的闲聊，三宗强者的神色凝重无比，盯着愈发靠近的瘴气。每一次的瘴气侵袭，都是一次在刀尖上的跳舞。机会来了，一会瘴气覆盖，都紧跟我的脚步，听清楚了吗？你们看战龙岛、战东山想干什么？瘴气入侵多次，每一次瘴气来袭的时候，四宗武者都会聚集在一起，共同抵挡。可这次战东山竟然主动远离了另外2宗，太过反常了。盯住他们！战龙岛果然想自己走，他们还有其他的离开这片森林的方法。如果只有战龙岛逃出去，那么战龙岛将成为武者界至尊。战龙岛的如意算盘打得真够响亮。战龙岛想趁着瘴气覆盖的机会自己逃跑了，大家拦住他们。不少人的脸色都纷纷大变，都看向了战龙岛的方位。快走，加快速度，离开这里！战东山这个老匹夫，大家快追！这一刻，众人也顾不得瘴气的剧毒，身影暴掠而去，很快就追上了战龙岛的队伍。战东山，你怎么解释？你这话什么意思？趁着瘴气来的时候，带着战龙岛的人离开。你可别说你没有什么目的，你真当觉得所有人是傻子？我只是发现这个方向的瘴气浓度比较稀薄罢了。我信你个鬼！在这片暗无天日的森林，四大宗派虽然表面上是共同阵营，可刚刚战龙岛展现出来的一面足够说明了，他们各自不可能团结一致，甚至都见不得对方比自己过得好。既然你不愿说出你们想摆脱我们的目的，那么从现在开始，我们三宗将会联合盯着你们。我有一个提议，小海螺是我们能否离开这片森林的关键。从现在开始，我们三宗轮流保管小海螺。我同意。真是可笑至极！如果老夫不教呢，你们还要抢？三宗武者相视了一眼，随即朝着战龙岛武者包围走来。你说的对。眼看着三宗武者就要动手，战东山面容顿时急剧变换起来，浑身一颤，半晌咬牙切齿，声音满是不甘：“等一下，我给你们。不过，如果小海螺一直在你们的手里，我绝对不同意。从现在开始，我们四宗轮流持有小海螺，一宗1天。”三宗武者目光相视了一眼，都同意了这个方案。暗无天日的森林又一次恢复了平静。战龙岛、天龙庄，战龙岛并不平静。天外天虽然占领了战龙岛，可不是每一个人都会向天外天屈服，所以各地都会爆发出反抗的战斗。刘姐姐，查得怎么样？现在战龙岛上的气息境一共有8人，其中此刻在战士领域的就有3人。如果发生战斗，他们可以随时相互支援。我们都是刚刚突破到了气息境，同样是气息境武者，可实力上明显处于劣势了。除此之外，武道宗师级别的武者超过200，他们大部分分为20人一个小队，在战龙岛巡逻。查到战士的武者们被关押的地方吗？他们是被分批关押起来的。等等，刘姐姐，你刚才说天外天的武者都分成了20人一个小组，今天天龙庄内的天外天武者似乎不到20人，天龙庄可能不安全了，我们要尽快转移。我想起来了，在回来路上，距离天龙庄大概20里的地方，有好几支天外天的队伍在集合，他们的目标可能是我们。天龙庄我们各守一处吧，就看天外天武者往那边攻击。可以，我就原地守着东边吧。南方交给我。那我就归西边吧。黑夜的战龙岛，一道道蓝衣身影急速前行。呵，加快速度，尽快抓住他们！忽然，耳边有人低喊起来：“围墙上好像有人！”蓝衣人的瞳孔猛然一缩，反应也极其迅速，直接伸手朝后一抓，拿出了弓箭，弯弓射箭。众多目光的注视下，利箭破空而出，如同穿过了那人的身体。可那人的身体渐渐的虚幻消失了。众多天外天蓝衣人的瞳孔顿时流露出惊骇：见鬼了！装神弄鬼的东西，他是仗着自己的身法厉害来吓唬我们。放箭！天外天武者几乎是人手一把弓箭，此刻数十根利箭齐发，密集如雨，
朝着围墙上方覆盖过去。围墙上，楚尘赫然是朝着箭矢袭杀过来的方向飞来，同时一抬手，数十支箭矢纷纷如同被磁铁吸引一般，飞向了楚尘的手心。楚尘扬手，箭矢朝着反方向飞回去。气息镜，嗖嗖嗖，箭矢回头反杀战龙岛众人，一个个身影应声而到，惨叫声音连连响起。你们来的倒是挺快，可惜连一个气息镜也没有。天外天自大到这个程度了吗？你是什么人？我看你的衣着装扮不像是战龙岛武者。我确实不是战龙岛武者，想要活命的话，认真回答我一个问题：今天晚上的行动有多少人知道？我劝你马上离开战龙岛。如果我们半个时辰内没有消息的话，万特使一定会让气息镜降临天龙庄。特使？谁的特使？自然是天外天，但凡突破到气息镜，都会被册封为特使，这是天外天的传承。战龙岛内有多少名天外天特使？天外天派来战龙岛的特使有8人，8名气息镜。啧，天外天的底蕴真是雄厚。天外天确实强大。楚尘，你还有什么想要问的吗？没有的话，该送他上路了，不能放虎归山。剧本不是这样的，对方应该听说了天外天的强大之后，忌惮天外天，该将我放了才对，这太不按常理出牌了。你还有什么遗言要交代？你们不能杀我，否则万特使他不会放过你们。天龙庄内，楚尘将小海螺拿在手里，很快就破解了其中的一个阵法。楚尘甚至听见了小海螺里面传出了声音，还有谁？这个声音是从另外一个小海螺那边传来。楚尘尝试着回应，将气息渗入了小海螺的阵法之中。能听得见吗？可对面那边声音没有半点变化，显然对面听不见楚尘的声音。楚尘并不死心，一次次地尝试。我是楚尘，听到请回答。南无阿弥陀佛，天王盖地虎。然而不管楚尘怎么尝试，始终得不到回应。两个小海螺之间似乎形成了单方面的传讯。过了一会，小海螺那边又有声音传出来，小心，瘴气来了。楚尘怔了怔，他们都是气息镜吧？他们居然连提及瘴气2个字也如临大敌的样子，这简直不可思议。之后还时不时的有声音传出来，但是声音都不大，似乎明显被什么阻隔。崩溃了，我真的崩溃了！能不能把小海螺从裤裆里掏出来？很多话都听不清楚。太阳升起，柳如燕一行人来到了屋顶。楚尘将小海螺的最新发现告诉了他们，并且将小海螺递给柳如燕。奇怪，小海螺怎么会在达摩山的手中？没错，可按照常理，小海螺应该是战龙岛手里才对。这太好了，至少现在知道他们是安全的。收起了小海螺，楚尘拿出手机，有江映桃的消息。这则消息更令楚尘无比意外，江映桃已经见到楚尘的父母了。楚尘调侃回复了一句：“这么快见家长了？”家人们，咱就是收晨晨一个大无语。随后，江映桃告知楚尘一个更加意想不到的消息：楚尘的父母已经将海域范围最强大的几股海盗势力重整收编，老幼妇孺都遣送上岸，年轻壮汉则集合起来，形成一股势力。楚尘目瞪口呆，他一直都以为父母只是普通商人，可现在发现他们居然是武者。更震惊的是，他们居然短时间内将横行海域的海盗势力都扫平了，还将海盗收编己用。厉害了，我的老爸老妈！他们究竟想干什么？他们的目标是天外天。楚叔刚刚决定，2天后率领这群海盗联合军团进攻战龙岛。我父母各自都是什么境界的武者？楚叔是气息境，而楚夫人不是武者。老爹居然带着不是武者的老妈征战海域，心真大啊！战龙岛的情况如何？战龙岛内目前的气息境一共有8人。楚尘迅速地将战龙岛的情况告知了江映桃。江映桃最后给楚尘的信息是，楚浩竹将进攻战龙岛的最终时间定在了2天后的凌晨时分，到时候里应外合，将战龙岛内的天外天武者拿下。楚尘将刚刚得到的情况告知了柳如燕3人。这太好了，如果外面的攻击能够成功吸引了天外天的注意，我们就有了足够的施展拳脚的机会。这一次你可是上阵父子兵啊！楚尘也没有想到自己盼了那么久，将要跟父母见面，会是在这样的场景之下。当然，楚尘的内心非常期待。天龙庄随时可能会发生战斗，受伤的人以及老幼妇孺，统统上船等候。这段时间是战龙岛的黑暗，战龙岛人做梦都想要逃离战龙岛，可是能够成功逃离的少之又少。战龙岛人遭遇了奴役、囚禁、残杀，可楚尘给他们带来了希望。你们有办法联系到战龙岛那一些没有被囚禁起来的同伴吗？如果能够整合一支队伍，对于2天后的决战能有很大的帮助。我们战士之间会有一些特别的联系符号以及避难场所，我们会一个个找过去，相信一定可以将散落的力量聚集起来。为了战龙岛拼了，输了无悔，赢了就是战龙岛的英雄。战慕斯和战武找到了剩余战龙岛的势力。什么人？右护法，是我，战慕斯。你们怎么会在这？不会已经投降天外天了吧？投降？不存在的，我请了帮手。现在我们要联合散落战龙岛4处的战士力量，一举反攻，重夺战龙岛。战慕斯，你在这个时候还能勇敢地返回战龙岛，我感到很欣慰。至于其他，我们以后再说吧。右护法，
你怎么不信我？詹姆斯说的是真的，是詹姆斯和九玄门少主出现，救下了天龙庄的人。就算是九玄门少主，一个年轻武者，实力能有多强？楚少侠是气息境。哦，那我们快撤吧。漆黑夜幕山林，詹姆斯走在了最前面，带着这支50余人的战龙岛武者队伍，朝着天龙庄的方向前行。蓦然的，前方传来了铁骑声响，有天外天的巡逻队，准备应战。这时，这支20人的巡逻队伍也发现了战龙岛武者，并且迅速拿出了弓箭，朝着战龙岛武者同时大喝起来：“你们是什么人？速速束手就擒！”闯过去。这支巡逻队成员弯弓射箭，破空的箭矢飞向了战龙岛武者人群。一场遭遇战，一触即发。战佑首当其冲，手中的长鞭猛然间一甩，卷走了好几根的利箭，同时一跃而起，冲向了这支巡逻小队的队长。战佑判断出了他的实力，跟他一样，宗师后期。詹姆斯，马上带着兄弟们撤，快！我们的支援到了，杀光他们！战武的眼神流露出绝望，身躯轻颤着，不是害怕，是不甘心。他恨自己没有能力将战士族人带到天龙庄去。另一支天外天小队的铁蹄声音越来越……铁蹄声音呢？明明近在咫尺，转个弯就到了的铁骑声音，居然诡异的消失了。画面一度诡异。就在这个时候，大风扬起，卷起了路边林子上的落叶，咻咻咻，落叶仿佛化身无数锐利的神兵暗器，飞向了天外天巡逻队。一个个天外天武者倒下。是我们的帮手，九玄门的前辈出手了，大家跟我上啊！詹姆斯没有骗大家，真的有强者来到了战龙岛。别愣着了，快走，冲过了这条大道，狂奔10分钟，天龙庄近在咫尺。到了，第一批战龙岛武者我终于送到了。多谢楚少侠仗义相助，在战龙岛最为难的时刻，竟然愿意来拯救战龙岛，